全台拥有100万有线电视用户的中嘉数位统一改成 Home Plus 的识别标识以后，上主车甲三光王有线电视的门市嘛重新改装，除了环境明亮、焕然一新，有科技感的电视体验区，对整个企业形象更是大大改观。毕竟有了好的第一印象，消费者就愿意购买产品，并且接受所提供服务。以台用新的品牌成为用户打造智慧家庭生活的第一选择。双子星跟三光网有线电视所属的中嘉集团，那我们在今年初呢，做了一些企业识别的改变。那公司的产品全部改为 Home Plus， 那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要让我们每一位家的家庭做升级。那为了这样子的一个改变呢，双子星跟三光网的门市，我们也做了很大风格的一个突破，让它整个的洽公环境变得非常的明亮。那所以各位如果可以到门市这边来的话，你就会发觉到说，其实我们现在的整个公司的布置跟以前就完全的不一样。好，那也希望可以塑造一个让民众来这边洽公的时候有一个更好、更舒适的环境。根据了解，这2年来，中嘉除了持续进行硬体设备的投资甲提升，伫客户服务更是大步向前。除了服务人员换上 Home Plus 经济制服，配上名牌识别加标准的服务流程，强调就是要为你专属服务，保障消费者权益。这款大新亲切的风格，无形中嘛为企业形象大大加分。那从最近开始呢，我们每一位工作人员都有佩戴非常正式的识别证。那佩戴识别证的意思就是要让每一位来这边的民众知道说，好，那是哪一位人员来帮我做办公的。那万一后面有一些这个客诉上面的争议的话，其实他就很容易可以去指出是哪一位人员帮他来处理的。那公司也有在我们的门市上面也有做监视器。所以只要有消费争议，其实透过监视器都可以来做判别。那另外我们在服务上面也有一套非常完整标准的作业流程。那最主要也是要让每一位民众来这边，他们所遇到的问题都可以马上获得迅速的解决。那所以也希望我们双子星跟三光有线电视的客户呢，有机会的话，随时可以到我们的这个门市这边来。那由我们的这个工作人员来各位做最亲切、最快速的服务。上主车甲三光有线电视所属的中嘉数位，伫门市重新开幕以后，营业时间除了固定假日休困，对拜一到礼拜拢服务，希望成为民众的好厝边。台南新闻军及何乔芳采访报道。